有一个美国心理学家马丁博士曾经说过，一个人要快乐，就去做一件有意义的事，而这有意义的事一定是对于自己、对别人、对社会有价值的，而这个有意义的事一定是要持续的去做，去做了之后，自己就会变成一个非常快乐的，一个快乐的人一定是身心健康，不用说，一定是人际关系非常好，一定是怎样可以延年益寿。所以我们说教育志工真的是我们在看到所有这么多的业务当中，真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我非常感谢各位科普馆啊，还有今天当然包括了很多来自台湾各地的有关于这个教育资源的这些朋友们。不是，我告诉各位，科普馆现在已经将近有2000位的志工，从过去的数百人到现在已经以千为单位。那么科普馆的发展对志工这一环的贡献，我们是非常感谢，而且非常非常非常期待我们如何把我们这样丰厚的能力能够在我们很多的方面来发挥。本来我是觉得说应该利用退休的时间来为社会做点事情，但是呢，我发觉我获得的比付出的多，所以我真正的体验到是说，施比受有福这个真意。所以我希望大家只要有时间容许的话，来做一个快乐的志工。